忘了带手机。我帮哥哥是观音吗？但是这里他刚才说妈祖。风筝，看。风筝。看。我们也因风气，在9月龙门的后湾沙滩推出澎湖国际风筝节，现场将有国际海岸的风筝迎风飞扬，打造一场风而飞的盛会。也欢迎大家9月3日到澎湖，风筝有动没？有了。哦，你说那个？澎湖也是非常棒的休息娱乐的好地方，除了有丰富的活动之外呢，气球，海浪，脚踏车，脚踏车，还有爱心啊，钻石。迎面而来的海风还有阳光，感受澎湖岛屿的悠闲。洗澡了。录掉了，录掉了。运动的场地之外呢，刚刚也有提到，好像不行啊，我老板很喜欢这样。大家可能会知道，澎湖呢是世界级的风帆赛场。哦，风帆。都吸引许多国际的好手，竞技很高的。来到澎湖的各位，它不会炸到无人机。不会，不同地方它在很后面的。风帆。那有一台飞机耶。2020年是花火节的18年，花火节也满18岁了。一直以来，我们都致力于提供大家更美好的生活体验。Welcome， 还是 I love you， 澎湖啦 ，I love 澎湖啦。澎湖的你们，因为有你们，澎湖更精彩。谢谢在座的。也希望你们今天能携手制作美丽的海岛哦。如果大家感受到用心，就一起大声地说：澎湖，我爱澎湖。别提了，有爱心吗？爱心哦。慢慢点燃爱心了吗？那是属于澎湖最纯质的感情，也是澎湖的爱。我们用澎湖的爱集结而成。对啊。伤心食物。会变伤心食物，有可能。它等一下会蹦，然后结果会跑出来。还要变成大爱心。那个是无人机做的啦。变成大爱心，还做成一个爱心，然后变造型。朋友们，也送给每个热爱花火的人，澎湖永远好客，热情诚挚的欢迎大家。今年是2020年，属于爱情的一年，也请大家跟你身边的人说一声我爱你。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永远爱你们哦！是不是再给我们今天精彩的无人机表演一个热情的掌声呢？也感谢大家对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爱心斜掉。澎湖国际海上花火节永远爱你们哦！应该还有吧？应该还有吧？现在感觉有多少？我还觉得放烟火啊！也每天要放烟火。大家谢谢大家的手机与相机往下我们视图的方向，因为精彩的烟火待会即将登场喽！大家开始放烟火呀！所以这个表演是在前奏点。是了。
拍不到啦。这个没有把无人机移走为啥了？比跨年的香啊！还有吗？不要空气污染。紫色的、粉红色的、绿色的，空气是怎样？哎，那个很像主席那边还有一种。后面的小朋友好，他就叫一下。下雨了。鸟飞过去，哪可以看得到？对啊，都怕了。先炸小鸟。哇，有一颗上去，哇，好远啊！爆炸！好漂亮哦！要爆炸了！两个星星，哇！有隐形版跨年了1分钟没？哎呀！正的跟斜的。我以为那是无人机耶。我刚刚喷爱心了。还有。黑人问号。流星雨来了！哇，这个好大颗哦！流星雨！嗨喽！棒！
大颗的啊。这烟火都很透哎，会明的跑。哎，你看，会跑。